大家好，我是轩妈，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在看视频之前，请给我点个小爱心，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目前多地已经进入呼吸道传染病高发季节，呈现出流感病毒、肺炎支原体、腺病毒、呼吸道合胞病毒等多种病原体共同流行的态势。很多儿童患上了呼吸道疾病之后，虽然烧退了，但是会咳嗽很长时间。那么咳嗽为什么会反复发作呢？咳嗽是儿童呼吸道不适最常见的一种症状。当喉咙、气管的神经末梢或者肺部受到刺激时，人体就会产生一种神经反射，迫使肺内气体通过气道咳出。咳嗽一般和呼吸道疾病有关，比如感冒、哮喘、细支气管炎、角膜性喉炎、流感、肺炎等等。我邻居小张每日咳嗽不止，感觉疲惫不堪。后面从朋友口中得知，有一位老中医的秘方，能够在短时间内缓解咳嗽，甚至能够帮助排出体内的黄痰。喝了一天，他说感觉喝完很舒服。后面我家老人咳嗽了，我也是按照这个方法给老人喝了一天，他说真的喉咙很舒服，而且还可以轻松止咳化痰，喉咙也不干不痒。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首先准备几根马蹄，马蹄很多地方又叫做荸荠，很多人都喜欢吃马蹄，但是一般都是炒着吃，比如马蹄炒肉片，但殊不知马蹄生吃或者煮成甜品，不但味道极佳，而且还有很多养生功效，可以治好不少疾病。第一，马蹄可以止咳化痰，马蹄甘寒，色白入肺，可以清肺热、宣肺气、化痰止咳。秋冬季节本身就是很干燥，再加上北方房间里有暖气，很容易肺热伤津，造成干咳。第二，可以降低胆固醇，马蹄中的膳食纤维可以降低胆固醇水平，预防心血管疾病。第三，改善贫血，马蹄中含有大量的铁质，有助于改善贫血的情况。第四，可以延缓衰老，马蹄中的维生素 C 和维生素 E 具有强大的抗氧化作用，可以延缓细胞的老化过程，保持皮肤的弹性和光泽度。第五，提高免疫力，马蹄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有助于提高身体的免疫力，预防感冒和其他疾病。第六，降低糖尿病的风险，马蹄中含有一种叫做芦丁的黄酮类化合物，对血管有很好的保护作用，能够辅助预防糖尿病的发生。第七，缓解水肿，马蹄中的钾质可以帮助体内多余的水分，缓解水肿的症状。第八，预防结石，马蹄中含有矿物质，可以防止尿路结石的形成，对保护肾脏健康有很好的效果。第九，可以改善消化问题，马蹄中富含的膳食纤维可以促进肠道蠕动，缓解便秘，并帮助消化。马蹄清洗干净，去掉皮，切成片，切好的马蹄片放入一旁备用。接下来准备一根甘蔗，甘蔗在我们生活中是比较常见的水果之一，尤其是在春节期间，甘蔗的普及度还是非常高，吃起来又甜又好吃，深受大家的喜欢。此外，甘蔗还具有非常多的功效。第一，润喉止咳，甘蔗是一种食疗水果之一，它能清润我们的嗓子，对我们的咽喉炎和喉咙痛以及声音嘶哑等不良症状可以起到预防和缓解的效果。第二，利尿消肿，甘蔗具有利尿的作用，可以帮助排出体内多余的水分，减轻浮肿和水肿的问题。第三，降低胆固醇，甘蔗中的纤维和多酚类物质可以帮助降低血液中的胆固醇水平，保护心血管健康。第四，改善消化系统功能，甘蔗中的纤维能够促进肠道蠕动，减轻便秘问题。它还含有一定量的蛋白酶，有助于分解食物，促进消化吸收。第五，改善肝功能，
甘蔗中的柠檬酸可以促进肝脏的解毒作用，帮助净化血液，保护肝脏健康。第六，清热解毒。市面上的甘蔗主要是两种，有一种是凉性的青色，另外一种是黑色的温性水果。因此，当我们大家出现心烦口渴、舌燥舌痛的情况，适当的食用一些青甘蔗，可以迅速的减轻，并可以起到清热解毒的功效。第七，益脑健脑。平时可以适量的吃一点甘蔗，还可以促进大脑的发育，具有益脑健脑的作用。甘蔗中富含人体的脑组织再生所必需的葡萄糖，而这些糖蛋白营养物质进入身体之后，可以分解成激素的各种酶，可以提高我们的脑细胞和神经组织的活性。它不仅能够改善大脑和智力，还能改善我们的记忆力。第八，可以补充能量。甘蔗中的糖分比较高，富含大量的蔗糖、葡萄糖和果糖，可以被我们的身体快速吸收利用。它能迅速转化为能量，缓解疲劳，补充体力，使人精力充沛。对于体力消耗比较大的人群和体弱者具有滋补的作用，通常最适合从事重体力劳动的人。甘蔗去掉皮，然后把它切成小块，放入一旁备用。接下来准备一个雪梨。第一，雪梨可以润肺止咳。雪梨具有润肺止咳的功效，对于肺热咳嗽、痰多咳嗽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雪梨中含有丰富的水分和维生素，可以起到润肺的作用，帮助缓解咳嗽。第二，清热解毒。雪梨具有清热解毒的功效，对于热病引起的口渴、咽喉肿痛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雪梨中含有丰富的水分和矿物质，可以起到清热解毒的作用，帮助降低体温。第三，润肠通便。雪梨具有润肠通便的功效，对于便秘、大便干燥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雪梨中含有丰富的纤维素和果胶，可以起到润肠通便的作用，帮助改善肠道功能。雪梨只需要半个，对半切开，去掉芯，切成片。切好的雪梨片放入碗里备用。接下来准备一个养生壶，把这3种食材全部放入养生壶里，加入1000毫升左右纯净水，按花茶键煮15分钟。朋友们，制作视频不易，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非常感谢。15分钟之后，这一个润肺止咳水就做好了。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然后我们把它倒出来杯子里，就可以直接饮用，趁热的时候饮用。好啦，朋友们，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欢迎您的订阅、点赞、收藏、转发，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我们下个视频见。